在现代社会中，一讲到家将，民众常常会有一些较不好的刻板印象，认为家将们都是爱玩、毫无拘束的一群人。但你可知道，其实家将的团体是有着许多规矩，而且约束力很强的组织吗？今天我们就要来带你更加了解家将们的生活，并且欣赏这门民俗艺术。真吼，真侪爸爸妈妈对家长囡仔印象吼，唔是平淡读册，啊无啊，就是冤家相拍啦。因为吼，伫媒体顶端看到，拢是这种负面报道，所以吼，毛真侪人直接甲家长囡仔、甲黑社会啊画上等号。卡斯讲，我即马甲你讲啊，学家长真正用个修身养性、强健体魄，你是不是会感觉阮宝岛声很大咧操蛋咧？爸爸妈妈卖着急。看完这一集以后啊，保证彻底颠覆您对家长的刻板印象哦。家将团跟其他的义诊舞龙舞狮不一样，是因为它具备有四位神级信仰的功能在里面。所以咱伫咧外口看到家将团，因咧演的七星八卦，甲一般顶头吼，即、這个神将团咧摆是无啥共款的。就是讲，它伊要出现的这个意义，有很大的宗教的功能在里面。所以因要出军的机会咧，会较严谨，爱安长，爱开面，就是因为安尼，所以因出现的几率咧，甲一般的这个顶头咧，意义是完全无同的。跳好啦，默契。哎，小王爷你好，小王爷，哎，来来来来。中目前音乐吼，我听吕江明老师讲啊，人想要了解咱传统的家族文化，一定要来找上我听你。啊，是有啥物咧？不敢当，不敢当嘿。所有咱台湾在生传统的家族啊，是几啊天嘞？如果回家听传统，是以传承，一代一代落来。一你也要学家族，一定要从囡仔开始落去训练，才有法度走到一个阶段。啊，那讲，譬如讲第一个阶段，差不多做啥，我爱学偌久才好段咧。迄个看伊本身少年伊囡仔的天分咯。嗯，是哦，所以嘛是看个人，拢无一定啊咧。哎，这当然咯，当然，当然。啊，所以边啊这位是？哦，这位是我大帮主。你好，是迄个对头啊。哎，即马转型第三代。所以你是第三代，阿雄兄你是第二代。阿姨那讲第二代。哎，安尼儿子啊，你起码以年轻人的角度来看咱家族文化，你感觉是算在我们这个社会上是怎么样的一个代表啊？这媒体的影响。代表，走啊，过来。哎，你爸爸平常是拢遮派？系啊。是啊，为什么爱遮派着？因为小朋友回来了喂，怎么讲？你为了传承也好，啊，在这边也是要自始重道的，而且道理，对不对？哎，对啊，人中操兵的啊，做汉堡，当兵的基本马步就是没有基本马步。其实吼，对这些当咧大汉的少年家来讲啊，总是希望别人吼对因加一寡尊重啦。也毋过，往往吼无想到讲爱尊重别人，更加爱尊重自己。进入家长团想要学功夫啊，其实头一步嘛是上重要的，就是爱修心。不怪吼，真侪家长啊，拢这尼啊放心，互囡仔练将学将。部分的人在欣赏家长时阵啊，看到的拢是动作的气势，佮真侪直发，煞拢袂去想到竖伫个头壳顶的家长帽，穿伫身上的家长服，伫出军护驾时阵啊，对班长人员的负担。所有的家长官的长爷，除了爱接受平常时的苦练，出军时阵的辛苦，长时间的调警活动，对所有班长的人员来讲，迄才是上大的考验啊。
来进行一个甲主人家来拜礼一个动作，因为我看即摆的这个动作啊，嘛爱足久的一段时间，啊，咱好多先生嘛在边啊呢，顾一顾啊，其实看到你的草鞋啊，有的都破掉了，而且有些啊，因为今天一下下雨，一下又停雨，一下下雨，啊一下雨又停了，那个鞋子其实都很重，啊其实用牙蛮好，啊好多心蛮好。大家在旁边帮忙的人也好，今天整天下来都很累了。但是啊，为了今天的完满结束啊，大家现在还是把那个元气全部都 hold 住。何为先锋馆的山海镇，在超过十二点钟的平安了境以后，总算是入庙啊！身为主帅叫何家进贤堂，嘛跟在后面，为着信仰，为着传统，一步一步行落去。好嘞，好，谢谢了，谢谢了。好嘞，都阿不会离花了。嗯，那吃什么？大哥五千包。好，好，好。什么意思啊？打的我俩打，打是没打的呢。哦，有个过年想打的。嗯。哦，我这边人家过年，来过年，他起码得过年了，我俩。找我，别去干，别去干。这家庭跟咱来讲是咩安怎？我主要是要看情况，我两年。加强，他无打鼓，有这不会打鼓啊，有进步无？哇！来了无？哎，我还要有默契在。对啊，我跟你讲啊，用年轻人的话语就叫做 battle 啦。哈哈哈！尬尬了呀！不要尬了啦！哦，你今晚准备来尬呀？哦哦哦！民国97年，农历3月20半暝。北港妈一年一摆辽境活动最后的高调，山海镇甲进贤堂伫北港中山路首拄着，在万众瞩目之下，完成了轰动民俗界驾阵。所谓的驾阵啊，讲的就是两个将团之间交手过招、切磋武艺的传统。不过这项传统啊，伫家长界已经真罕见了，卖讲吼，伫电视顶啊，毋捌看过啦。就算讲常常走庙会卡吼，可能一世人啊嘛看无几届。不过现场的气氛啊是愈来愈紧张，愈来愈使人期待啊。即摆两团的要开始来驾阵啦！哎呀，即摆边啊拢足侪人咧看诶，哇，真有够刺激诶！哎呀，即摆两团的要开始来驾阵啦！而且即摆两边的兄弟啊开始出来咧对餐，其实吼算是一个礼貌性哦，先打个招呼这样子。欸、真正是输人唔输阵诶！看到大利亚，哎，有两组安尼做伙来驾阵呢。是是，咱即摆的上海镇的爷甲金贤堂的大爷安尼聚餐，啊，一样那边就是交换了一个角色这样子。哦，看起来好刺激哦。欸、其实你也是看到哦，因的卡波啊，甲迄个姿势，其实是有点美感，有点不一样的，踩起来不一样吼、哦。对、哦。欸、但是你看，嘛是同款的，会使对起来呢。对啊。哦哟，其实都在互相考验，互相的 tempo 跟默契啊呢。真的很不简单呢，从头到脚，还有脸谱啊、服装啊，还有整个顶饰，其实每一个都是艺术。你看那个卡波啊，哎、欸，这个都不一样哎。感觉是同心协力来一起把这场庙会，把所有人维护得很好，然后支持得很好，然后这盖得好。我现在看到这个画面，我觉得跟大家一般印象中那个家将啊，是很凶很坏的，完全没有这个感觉啊。我相信哦，这盖好可以打破很多人的一个刻板印象，嗯，跟一些比较不好的印象。
伫咧甲家己山海镇共同替信徒祭拜求平安以后，负责护驾主水桥的北港进贤堂嘛开始入庙了。规天落来，虽然跳上众爷，大家拢真疲惫不堪，也毋过同款精神百倍踏出每一步脚步。各种的人员嘛，同款尽心尽力来维护现场秩序，因为因知影，无论日时啊，搁较安怎顺利啊，卡叔公伫最后出任何的状况啊，这一摆出军任务都无法度叫做圆满哦。看到这，家长囡仔辛苦，你是不是有搁较深的了解？家长官对传统文化的付出，你是不是用得搁较感同身受？那是有人问起到底什么是家长，我会说家长是一种坚持，是一种艺术，是一种对家己、对文化、对传统的认同。看完咱今仔日的介绍，即马你对家长的印象又阁是如何呢？